好，来关心天气了。烟花台风虽然是没有直接到台湾，不过受到西南风的影响，未来一周呢，东半部地区是多云到晴、高温炎热的天气。那么紫外线指数呢，预报的部分，气象局针对了宜花东发布危险警的警示，那么有极高温出现的几率。那么也提醒民众户外活动的时候呢，要随时注意防晒了，以防中暑，要随时补充水分。烟花台风虽然没有直扑台湾，不过受到西南风影响，这周中南部地区有机会发生局部大雨，午后各地山区有局部短暂雷阵雨，东半部为多云到晴、高温炎热的天气，花莲纵谷及台东地区有局部38度以上高温发生，并留意午后阵雨及沿海长浪。可以看到我们的温度，大概白天的温度啊，大概都是在最高温大概33度，然后低温清晨的时候大概27度，所以基本上感觉不是那么凉爽，不是那么舒适。然后中午的时候还是温度还很高。那我们再看一下体感温度哈，我们的体感温度可以达到37、8度，所以基本上还有那个41度的，基本上中午的时候你在外面的时候啊，你真的是会非常热的一个情形。所以基本上如果你在户外工作或是在户外做活动的时候啊，你一定要记得做防晒，然后中午的时候尽可能的离开户外到有阴凉的地方去做活动，然后你如果真的没有办法，一定要在户外的时候啊，请记得多补充水分，然后适时休息。然后另外这个明天开始就有那个大学指考，所以如果在指考的时候啊，你一定也要注意，你多喝水，在考完试中间你要多喝水，注意防晒，不要让自己温度太高，有影响你的考试。然后在最后一点就是说，我们可以看到这几天，因为在另外一个台湾的比较东边的地方，还有一个尼伯特台风，虽然它不会影响我们，它会往日本去，但是它还是有一些浪讯，浪会传进来，所以我们在东半部还是有发那个长浪的讯息，所以基本上如果去海边，还是要注意长浪的资讯。然后这就是这一周的天气概况。气象局表示，第八号台风尼伯特向北北东移动，朝日本东方海面前进，目前对台湾没有直接影响。温度方面，也针对宜花东发布危险级紫外线警示，东南部可能有焚风发生几率。110学年度指定科目考试将于7月28至30日举行，也提醒民众和考生随时注意防晒，补充水分，避免中暑。记者蒋邦彦，华联社报道。